南韩官方今天通报 RUNS 疫情新增三例确诊，死亡人数也再添加三人，截至目前共有24人康复出院，118人正在接受治疗。世界卫生组织表示，韩国 MERS 疫情正在减缓，不过韩国爆发 MERS 疫情对全球是一大警讯，各国应该从中借鉴，做好准备，随时应对疫情爆发。韩国保健福祉部表示，目前死亡总数增加到23人，死亡率约为14%，大多数死者都是患有慢性疾病或是高龄病人，这些人属于感染 MERS 病毒的高危人群。世界卫生组织副总干事福田敬二表示，根据世卫17号公布的有关疫情紧急会议结果，韩国新确诊的 MERS 病例正在减少，无需宣布进入紧急事态阶段。그냥검토하고있지않습니다왜냐하면이게지금잘아시다시피 WHO 에서도명확하게한국에서메르스가어떻게유행했는지를좀저희들한테제시를하고韩国政府表示，世卫日前一份调查报告显示，疫情蔓延的原因包括对首名患者误诊为感冒而延迟确诊，加上韩国传统的探病文化，造成医院及急诊室人太多而被连环感染。하고있고우리도이렇게판단하고있는데병원내혹은병원간이지지역사회에서이게전파가되어있다고증가없다고지금보고있기때문에世界卫生组织表示，韩国爆发 MERS 疫情对全球是一大警讯，各国应从中借鉴，做好充分准备，随时应对未预期性的疫情爆发。新唐人记者陈一新综合报道。